大家好，我是琪琪耶。今天我又来出 David Sandro 外景，没错。制作单位可以告诉我一下，请问谁会在中午12点出现在华纳微秀 ？Hello， 帮我带远景，谢谢。今天我们要来一位新的兼职实习生，那我们就先欢迎他进场吧。欢迎酒吧 Boss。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 Boss， 酒吧 Boss。就我们今天给你一个任务，来来来，道具上。今天你要在1分钟之内找到可以穿得了这双鞋的灰姑娘，1分钟之内，对不对？开始，只要找大脚。不好意思，你可以帮我试试看，你可不可以合这个脚？哇哇，太大了，太大了，太大了，好，没关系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大哥，不好意思，可以帮我一个忙，因为我现在在。破任务，可以帮我试试看能不能合这只高跟鞋？可以啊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对，左脚吗？人超好。对，左脚，左脚应该比较小一点，有点。完了，要失败了。好像差一点点哎。差一点点吗？好像。你希望我穿下去吗？我希望。我希望。太小了、啊。太小了。今天晚上8点，记得来看 David Sandro， 我是酒吧 Bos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琪琪耶。Yeah， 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第二位天使实习生了，欢迎泡泡。Hello， 今天状况。对对对，我们今天同年纪的。哦、oh ，真的吗？真的，真的吗？好，那先自我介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新主播泡泡，3月刚加入大家庭，谢谢大家。耶、yeah ，好，我来跟你讲今天的任务。今天到底有点的任务呢？你要在3分钟之内拍出这3张照片，找路人，找3个不同的路人，预备，开始。然后他可以拍一个照片吗？Can you take a picture with me? Can you take a picture with this position? Can you help me? We are going. Yeah. Thank you so much. This position. 1, 2, 3。Thank you. 3分钟内吗？三分钟内，还剩30秒，恭喜你，恭喜泡泡完成我们的任务。那我们3月16号星期五晚上8点钟，记得来看哦，我是文笔泡泡。